主持人嬴政。今天为大家介绍一部电影《一条狗的使命》。影片的开始，一只乖狗狗被偷走后，被放置在一辆汽车内。由于天气过热，汽车内的气温十分高，小狗因此奄奄一息。这时，男主小男孩小明发现了可怜的狗狗，他叫来了母亲一起救出了小狗。从此以后，这只小狗就与小明一家生活在了一起。小明给他取了名字贝利，从此贝利成为了小明家的一份子，陪伴着小明一起成长、玩耍，度过了美好的童年。随着小明的成长，他逐渐长大，成为了一个健壮的。橄榄球运动员。一次在游乐场里，小明对一个女孩娜娜一见钟情。于是，在贝利的帮助下，小明很快就和娜娜陷入了爱河。但是与此同时，球场上能力强悍的小明却遭到了一名同学小托的嫉妒。小托辱骂小明的家人，被小明暴打在地。愤怒的小托放火烧了小明的家。小明为了逃离火海，从楼顶跳了下来，扭伤了自己的脚踝，也因此他与重点大学失之交臂。为了不拖累女友，小明决定与女友分手后，然后独自离开。贝利无法接受小明的离去，每日郁郁寡欢，没过多久就死去了。死去的贝利灵魂没有消失，他投胎成为了一只警犬，但是在一次任务中被歹徒打伤，最后在主人的怀抱中死去了。第二次投胎的贝利投胎为一只小柯基，在经过了幸福的生活过后，贝利又一次死去了。这一次贝利又投胎转世成为了一只看家犬，但是这次他的主人没有对他疼爱有加，反而将他给无情的抛弃了。在流浪的贝利有一次无意间闻到了熟悉的味道，他来到了味道来源处，见到了那个熟悉的人小明。此时的小明已经十分年迈，但还是收养了贝利。贝利带着小明找到了曾经的小明的女朋友娜娜，两个人无比惊讶却又无比幸福。此后贝利为了让小明认出自己，叼着小明小时候曾经的橄榄球出现在小明面前。小明很是惊讶，他又一次抛出橄榄球，谁知贝利娴熟地从他背上跳起，接住了橄榄球。小明大惊，朝着贝利呼唤着他的名字，贝利也给了男主回应，两人最终又生活在了一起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这部电影将人与动物之间的感情用无比神奇的方式表现了出来，是一种独特的剧情。喜欢动物的朋友们可以前去观看这部电影哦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到这里，感谢。